现在的空调，我说处处是炸弹，一点都不为过。请看下面视频。看这个视频。正在使用的空调，外机怎么就突然爆炸了？火焰一直在燃烧，太危险了！谁能给个合理的解释？刚才空调的爆炸大家也看到了，准确的说并不是爆炸，而是爆燃。据我推测，这个空调怎么产生了爆燃的呢？大家可以看到，这是一台拆开的空调。目前市面上的空调一般都用3种冷媒，一种是 R22， 这种冷媒比较老，一般都是定频的。再一个就是 R410A， 也是5年之前的产品了。目前最新型的冷媒都是 R32。大家知道22和 410A 一般不容易燃烧和爆炸，最容易燃烧和爆炸的就是 R32的，所以我推测这个爆燃的空调应该是 R32的。那么这个空调怎么爆燃了呢？说白了应该是质量问题，而且大家可以看到那个空调正在工作中，然后发生爆燃。这种情况怎样会导致呢？这个拆开的空调大家可以看到，如果是冷媒泄漏，这个地方弯头管泄漏，或者是压缩机内部的连接管道泄漏以后，冷媒会积攒在这个密封的腔体内，因为这个上盖盖死以后，这个地方相对是密封的，但是也不是完全密封的，里边肯定也有空气。当冷媒和空气达到一定的混合比以后，空调这面都有一些电器件，包括压缩机、接线端子什么的，电器件工作的时候产生烈火花，直接把冷媒点燃，产生爆燃，导致整个空调进行燃烧。如果是这面的盘管发生泄漏，因为这个地方有风扇，直接就把泄漏的冷媒全部排出去了，所以一般不会发生这种现象。所以我推测应该是压缩机附近的地方产生了泄漏，而且很大可能都是这种盘管的弯头，或者是这个支管。这个支管一般漏的比较多，说白了就是质量问题，铜管的质量不好，或者是铜管太薄了导致的。像以前的老空调很少有漏浮的，就是因为管壁特别厚。现在的空调都偷工减料，能省则省。究其原因就是空调20多年了，价格没有上涨，反而下降了。因为20多年前一个1P8的空调挂机也是2000多，现在也是2000左右，而且那个时候2000多和现在的2000多完全不是一个概念啊，相当于现在物价1万多了。所以空调的价格不但没涨，反而下降了，而且下降的特别多。那怎么办呢？厂家要有利润，就需要在材料上进行缩减，缩减以后就容易造成安全隐患。因为空调和别的不一样，特别是冷媒用的是易燃易爆的，所以在价格这么卷的环境下，用料会越来越偷工减料，那也是没办法的事。但是倒霉的都是消费者了，因为一旦缩减材料以后，空调就容易发生危险。这就是我对上汽空调爆炸的所有看法。如果大家有不同的意见，可以在视频下方留言，咱们一起探讨。好了，本期的视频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咱们下期再见。